告诉将军，我要吃苹果派，要大份。苹果派。おい、アップルパイをたらふく食やしてやれ。はい。你从小就喜欢吃苹果派，所以每次出去点单，我都强调要大份的。你说过，能吃是福吗？我还和我的朋友们去说，你这么点儿的时候，一口气就可以吃这么大一份苹果派，他们还都不信呢。那年你几岁来着我7岁。？7岁，对，就是7岁那年。那年的平安夜，家里来了好多人。爸爸在招呼客人，妈妈在忙着做饭，就剩下我们俩在玩捉迷藏。你以前捉迷藏总是输我，所以那天你说一定要赢我一次。在我7岁那年，和我哥一起被仁爱孤儿院收养的。我还没有记事的时候，我父母他们就去世了。是的，我说过我要赢你一次。后来还真的找不到你了，全家人都吓坏了，都在找你。妈妈都急哭了，爸爸差点去报警。我那时候年纪小，不懂事，但是不是故意要吓唬大家的。直到半夜，我听到你唱那首《月光光》，才发现你在后院的仓库里。你说，那么黑的地方，你胆子怎么那么大，敢躲进去的？你还记得吗？我记得。諸君、面会を許可したのは彼らに無駄話をさせるためではありません。このまま無意味な会話を続けさせるのですか？いいから聞き続けろ。这么久不见你，一见你就跟你说这些以前的事情，烦了吧？不会。哥，你说的每一句，我都记得。哥以后不在你身边，你要照顾好自己，知道吗？你放心，我没问题的。也是，你从小就有自己的主见，你肯定没问题。反而是我，做事总是优柔寡断，瞻前顾后，不够勇敢。不是这样的。你听我把话说完。印爸，你做的那些事情都是正确的，都是对的。你的担当、勇敢，哥为你骄傲。
心里也有一个愿望，就是希望我也能够像你一样勇敢、有担当。也让你为我骄傲。哥，吃吧。我要见史奇将军。放我妹妹走，我就告诉你们殷超芷的下落。我就这一个妹妹，为了她，我可以豁出一切。赵先生，果然是个明白人。陈昭，哥，吃饱了吗，一婉？吃饱了。那我就不留你了，快回去吧。听哥的话，别耽误了正事。嗯。哥，赵先生，我们已经兑现你的要求，范立勉离开了。现在该你交代殷超芷的下落了。赵仁宇，你应该进去。不说实话，你妹妹根本离不开香港。翔哥。你们，为我骄傲！
我为你骄傲。各組注意せよ。目標が動き出した。谢谢。小姐想买什么随便看。バイオリンを1本買っただけか。はい、親族を忍ぶためと言っていました。それ以外は話していません。お店のオーナーは現在尋問中です。監視を続けろ。これはすでに見つかった教師見舞いに関する資料です。他のものはまだ収集中です。見つけられるものは一つも漏らすな。過去に彼らと関係のあるものを全て調査しろ。はい。もう一度再生しろ。はい。妹妹有哥哥在，不要害怕。この女は一日中香港島内を駆け回り、各所で白い花を染め、バイオリンをそれぞれ1曲演奏しておりました。早急に調査をいたしましたところ、この女が訪れた場所はかつてこの慶米が生活をした場所、チャオ・ジンリュウが学び勉強をした場所。この女はほとんど人とは接触しておりませんが、少しでも会話をしたもの、あるいは演奏を聴くために立ち止まったものでさえ全て憲兵隊において連行され尋問を受けておりますが、新たな不審者の発見には至っておりません。監視を続けろ。どんな些細な手がかりも見逃すな。は。小姐需要喝点什么？给我来一杯玛奇亚朵。好的，请稍等。别靠近，一晚的身边全是特务。可万一我们错过了他的琴声怎么办？不会的，他知道我们之间的距离，一定会让我们听到琴声的。他要开始拉琴了。琴声是能传得很远，可突然去一个地方拉琴，会不会太突兀，反而引起敌人的注意？那我就多拉一些曲子。
多去一些地方，混淆他们的视线。香港本来就是我们兄妹生活过的地方，如今物是人非。我见过我哥哥之后，又触景生情，不免到我们以前生活过的地方走走看看，拉一些曲子，表达思念。这么说得通吗？这个方案不错，我们只需要事先约定好一首特定的曲子，当成暗号就行。不是这首。警官長、こちらを。どうしてチャオリンユの仕事の資料ばかりなんだ。彼ら兄弟がよく話をしていたのは幼い頃だ。幼い頃すら探せ。はい。警官長、本館は戦争を経験したばかりで各省の気力や資料が深刻な損壊現実に見舞われています。20年前の子供たちの資料はすぐに見つけられるものではありません。では将軍の名において全ての情報機関に他の任務を中止するように伝えろ。英国人が残した書類の中身に目を通して何が何でも探し出せ。はい。强哥，是不是？今晚，甚至从头到尾，你可能都看不到我们一眼。整个过程，只能靠你自己了。没关系，虽然我看不见你们。但是我心里清楚，你们一定在我身后。答应我，一定要小心。还记得约定的曲子吗？我去拿琴拉一遍给你听。不用了。我去中山买粮的时候，你来送我，拉的就是那首，我还记得。
一路平安，是领首。一旦我拉响约定的曲目，那么我上一个停留过的地点，往后50米的对面，就是我哥告诉我真正的地点。乔小姐上一个停留的地方是花园道的咖啡馆，按照之前的约定，得从咖啡馆倒过去50米的街对面，那就应该是日本海军俱乐部。已经查过了，那里原来是一家孤儿院，香格沦陷后就被日本人侵占了，现在改为他们的海军俱乐部。哪家孤儿院？圣约翰教会附属的仁爱孤儿院。我记得那天是圣诞节，我第一次看到神父和某某，吓坏了，我就躲到了夹壁墙里。他修在圣母像的后面，而开关竟然是圣母的鞋子。我纯粹是误打误撞，我不知道怎么的我就钻了进去。夹壁墙？没错，这种防匪防盗的夹壁墙极其隐秘，一般人根本发现不了，所以乔尔女先生才把印钞纸藏在了那个地方。地方是找到了，但是已经变成日本人的海军俱乐部了，2大卡车的东西，怎么往外运？乔先生藏东西的时候，也没有想到日本人这么无耻，连孤儿院都占。这下还真不好下手啊。喂，好，知道了。根据佛手同志发来的紧急指令，由我们游击队配合澳门，完成这次至关重要的掩护任务。下面宣布命令：欧新同志到，你率领水上支队前往澳门附近海域，随时待命。是。龙海山同志到，你负责潜入澳门，在指定的公用电话亭待命，在接到电话指令以后，立即通知他们，随时行动。是。万琪，哎，万琪，嫂子，饭送来了。陈哥，嫂子给咱送饭了，里边请。待会儿关吧。好。嫂子，又送这么多，我一个人也吃不完。做戏做全套，你们营号门口这特务队的人哪天不是来多赚几圈呀？万一被发现怎么办？你订的戒指做好了，顺便给你取过来了。哎，谢谢嫂子。看看怎么样？我这一忙，什么都麻烦你。什么时候求婚？再说吧，现在实在顾不上这些。你们这些男人呀，天天有大事要办，谁还顾得了自家的事儿啊？哎，嫂子，仔仔今天过生日。对，今天过生日，也不知道阿贤他能不能回来。放心，我保证，贤哥一定能平平安安的回来陪孩子过生日。諸君、見つかりました。どうした1920年クイーンズカレッジの学籍簿です。チャオレインの両親はすでに亡くなっており、彼の後見には西洋羽協会のブラウン神父だと記載されております。なんだと？だがチャオリュンたちが子供時代を振り返ってた時、両親の話をしてたはずだぞ。彼ら兄弟は口裏を合わせているだけです。そのようにしたのは話の中に円権用紙の秘密が隠されているからです。
香港の全ての教会の聖職者は現在スタンレー収容所に拘束されています。西洋羽教会の者の即時尋問を申請します。よし。はい。我们接到火警报警，请立即疏散全部人员，请立即疏散全部人员。我哋接到火警报警，请即刻疏散全部人员。即刻疏散全部人员。谁是这里的负责人？快！我的是，我是俱乐部经理，这什么情况？煤气管道泄漏引起了爆炸，城里的管道全都连在一起。照目前的火势，很可能会引发更大的爆炸。需要怎么配合？疏散所有的人群，设立警戒线，300米之内禁止任何人跨境。皆さん、まもなく爆発します。早く进来ください。人员注意，立刻撤离，立刻撤离！快！还有什么？将軍、調査しました。チャオレンユ兄弟は幼い頃から西洋羽教会の恋愛孤児院に引き取られていました。クリスマスに両親と家で過ごしていたというのは嘘です。派2个弟兄在门口放哨，让后面的弟兄把火弄得大一些，别让日本人回来了。大家记住了，进去之后找一座圣母像，夹壁墙的机关就在那儿。走。チャオレンユの話が暗示しているのは個人のある隠された場所に違いありません。その孤児院はどこにある？花園通りです。西洋羽教。もしもし。もしもし。どうした？あ？電量が足りません。通話距離を維持できなくなっています。早く行け！你哋去樓上，你哋去樓下。樓上揾到聖母仲冇機關啊！樓下冇揾到，繼續揾。仔仔，火油啊，快！如果这一批印钞纸落入到了日本人的手里，日本人会借此一举摧毁我们最后的家庭。那个夹壁墙，它修在圣母像的后面，而开关竟然是圣母的鞋子。どうしたんですか？なぜ封鎖を？我々の海軍クラブです。機関長、先ほど連絡があり、現在の海軍クラブは泉全副人です。私はマカオの皇軍国務機関長沢栄作だ。海軍クラブに関連する重要な事件を調査中である。どうしてくれ？喂，快！子香，搞定了。再烧他们一把。
是怎么回事？你们这就要走了？我们带来的灭火器全部用完，急需补充，再晚就来不及了。哦，快，放行！跟我说，煤气阀门虽然已经关掉了，但管道内还有大量的残留气体，随时都有爆炸的可能，千万别过去。你们可得快回来！好。保護です。確認しました。ガス漏れ、煙、火災はどちらも人為的に仕組まれていました。また消防隊への電話は地図に切断されており、彼らは火災通報を受けておらず、消防車も派遣しています。失礼します。これを。英国デラルー社特殊陰金用紙。なんだと？何先生，你看怎么样？柯先生，刘队长，这一趟真是太谢谢你们了。应该的。好了，时间要紧，赶快出发吧。好。喂，要澳门长途。喂，他们什么时候能出发？估计10分钟后到预定撤离地点，半小时内就能装车出发。好，知道了。请问，您那是黄花鱼吗？黄花鱼最近缺货，有品相好的石斑和红山鱼，你需要吗？比黄花鱼便宜吗？7折行吗？5折不还价，清蒸、红烧都可以，送货上门。我是放手，通知海营，准备接应行动。阿公，给仔仔点蜡烛啊！阿公，12点之前都还算我的生日，对吧？对呀，12点之前都算。那晚一点再点蜡烛也行吧？行，仔仔说什么时候点，阿公就什么时候点，好不好？嗯。强哥，啥事？万七，你怎么来了？我们临出发的时候啊，马老板赶过来，说是啊，一定要亲自接你啊，回澳门。啊，可这里风大浪大的，你还生着病呢。我答应嫂子，
一定让你平平安安的回去给儿子过生日。哎，赶紧把那个货搬过来，别耽搁了。走走走，来来来，加把劲！失礼します。入れ。報告です。東白陵ノーベの海岸で2体の偽装消防車を発見しました。エンジンの温度から判断すると少なくとも1時間以上前に遺棄されたものと見られます。何を一体やってたんだ。1時間も経ってから見つけたんじゃ。カムサとっくに海上に逃げたのだろうが。将軍、1時間では貨物の積み込み時間を差し引けばそれほど遠くへは行っていません。砲艦を出動させ追撃しましょう。同時にマカオに連絡し海上阻止を提案します。追いつけなくても迎撃できるはずです。分かった。自分が海軍へ連絡を取る。宮間港へ連絡を取れ。好。大爷，前面的空船啊，开路掩护，所有的货啊都在这艘船上。好，翔哥呢？在船舱里啊，说要亲自啊守着货呢。翔哥，你要汽油桶干嘛？你不用管了，去开船吧。好。大少，哎，哎。这瓶印钞纸比其他任何东西都重要，不管能不能运到澳门，总之不能落在日本人的手里。大少，带翔哥去那条船，货我来守。万琪，百姓还在家等着你呢。我知道，可伯父、嫂子、孩子，这次行动我来负责，一切听我的，货我守着。子夏，送他们走。好。那我去前面那条船给你开路，一定注意安全。走吧。都给我听好了，今天晚上，我不希望有一艘船、一个人从海上进到澳门。是，上船。大爸，这黑灯瞎火的，这么宽个伶仃洋，上哪儿堵他们去？日本的军舰在后边追着呢，他们肯定选择的是最快的路线，他们不敢绕路耽误，就从刚好在这条航道堵着他们，绝对没错，明白？等一下，今晚是东风，马达的声音会朝我们这边吹，晚上耳朵要比眼睛管用，让弟兄们都把耳朵给我竖起来，只要发现目标就发射信号弹。是。チャオインワンという女は生かしておく必要はありません。捕まえろ。すぐにだ。はっ。
面就是澳门海域了。你点亮寒夜里的那一盏灯，照着孤舟你心中的那些人，我会望烟尘弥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依然听闻风起潮声。你是远方未熄灭的梦，是心中未尽的回声，是此刻穿越人间后夙愿的相逢。你是岁月未忘记的人，是眼中未冷却的永恒，是我会以余生去追寻的路程。你留下黎明前的那一扇门，像这洪流前行中的那些人，我走在万家灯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悄然留存风中雨。